看看。我问一下这孩子，来，又来了。哎，你看这孩子在这里，你看这孩子，起来。是。他妈赶紧把他过来。你让他过来玩一下嘛，快！来呀，小子，来！哎，你别把这奶瓶给我弄掉了！哎呦，我的妈！然后他也不让竹子喝了。哎呀，竹子，我要喝，竹子，别哭，竹子。干什么呀？哎呀！你怎么这么早就去店里面了？
快来车了，快快走。抢完了嘛，跟他慢慢吃，好的吃，快吃。天，这是出个状况，咋个办法？真的，你别吃，哎呦，注意注意，别打。一个有两个。很辛苦，还有好多人。他们说我眼神清澈像大学生，这是尊重。兄弟的饿不饿？到底饿不饿？大声点，饿不饿？饿不饿？饿，饿就来吧。饿不饿？饿，到底饿不饿？大声点。再大声点，饿不饿？饿，再说一句，饿不饿？到底？饿，饿就来吧。我就上个好吃的，好不好？哎呀，我就上好吃啊，嗯，上好吃，上好吃的。饿，到底饿不饿？
饿啊，大声点，饿不饿？饿啊，真的饿了吗？啊，饿啊，再大声点，饿不饿？饿不饿？饿啊，饿就来吧。你看嘛，而且找你妈去，你看你妈都不来抱你，抱走抱走。找妈妈找不着啊，妈找妈妈找不着，那是你妈妈呢？哎呀，这小猴来哄他了。嗯，俏皮的小春天啊，跟他拽了啊。妈妈妈妈，嗯。大家瞅啊，挺有意思啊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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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他妈妈在旁边呢，家人们，他妈妈被那个春天给撵跑了啊！啊，这细宝的妈妈看着去了啊，细宝妈妈啊，母爱啊，给他看住了啊！他是酸脸猴的小孩啊，酸脸猴的小孩啊！双胞胎，说你看看细宝说，你看看我双胞胎！哎呀，呀呀呀！你等会儿让猴贩子抱走了，妈妈抱走了。小猴在找他妈妈，他妈妈被其中一个大猴子啊撵跑了。哎呀，现在哎呀，他声音假，这是不是我妈妈？兔嘴害怕呢，兔嘴不知道该抱不该抱啊。